先砍公子，再战魔神，群玉阁给我砸。第一次看到这剧情的时候真的太震撼了，大作，绝对的大作，不干不氪玩原神，不花一分钱，每天三小时到点秒下号，主打就是一个真实。第八天冒险开始，上线就是钻山洞，找到树哥再来尬段舞，接着就是做每日，顺便再来一首杂技表演。这就问一句，帅不帅？有点飘了呀。回到主线，要去天恒山上一转，转着圈圈就是一通乱杀，全新开荒配对，八走天下，各种式神随便召唤，大世界就是嘎嘎乱杀，同时也是七圣召唤的卡组，打得千言军是满地找牙。住手！牛杂师傅登场。不不不不，客勤大美女登场。生气的师傅扭头就走。这时王小美登场，大夫达人在线撩妹，你们聊，不用管我，我还是去找丫丫干架吧。好吧，上手就是一段式神召唤，再手就是种子绽放，变身超人不用怕，画个圈圈搞定他。紧接着速度赶往群玉阁，再来与魔神一战。宁光打开法阵，仙人立马上机，对着魔神就是一顿突突突，愚人众赶紧突袭，仙力加持的我就是一通乱杀，最后仙人之力齐聚我身，一剑下去，群玉阁应声砸下，终于是出太阳了。赶紧打开卡池，来一首言出法随，冰光一闪，芭芭拉闪亮登场。唉，还是去把声望任务做了吧，先去送个外卖的坤，再来对着小宝芭芭芭搞定，就来领个浓缩树枝的说明，紧接着就是来到酒馆，找到我们的面摊队长，说是带我找答案，途中居然偶遇大伟哥，偶遇大伟秋，起手就是一飞镖，至于队长的答案就是没答案。一番折腾之后，热情的粉丝点击入队，武器本果断搞起，搞完就是炎神瞳，开锚点，开宝箱当然不能少。 OK， 三小时已到，阿伟请下机，做个第八天的小结，主线做到了，我们终将重逢。璃月声望到达了三级，限定池十抽出了芭芭拉，冒险等阶来到了29级。今天就是这些，我们明天再见。